好，有请我们的推荐人。下面出场的这位选手呢，很神，他是一个大学老师，教授一枚。他上课从来都不点名，但是也从来没有学生逃过他的课。他读过很多书，是个话痨，国家大事、历史典故出口成章，但是他到现在都记不得我的名字。他经常摇着大蒲扇，穿着大背心儿，带着他的学生到街边撸串儿，一点都不为人师表。但是我知道，只要他一开口说话，我的目光立刻就会被他吸引。他是国际关系学院老师楚音。好，你好，鲁豫。刚才圆圆讲说，你平常是跟学生在街边撸串，说很不为人师表。今天我看是特别的为人师表。不能这么讲，不能这么讲。这个大家一定要明白，这个大学老师不是保姆，对不对？我讲点可能大家觉得有点不是很正确的话，这大学三类学生，特别好的不需要你教，你教了可能耽误他了。说心里话，点拨一下就可以了。天才，特别差的，别人就是来混个学位的。也别折磨别人了，别人可能是阴差阳错进你这个大学了，对不对？何必呢？我们又不是仇人，对不对？那我教的是什么？你愿意学，你中等天赋跟我差不多，我教你，我不让你白来，就这么回事。所以我们老讲，我们立足挽救三分之一，争取挽救三分之二，还有三分之一我们随缘。那楚老师，现在你说我们听。谢谢大家啊！一个中年人站在这里给年轻人演讲是很可怕的事，知道为什么？你想幽默一下的时候，别人根本不理解啊！你幽默以后，大家都看着你就这样，那我是不是配合你一下？对吧？我上课经常这样的，对吧？讲国际大关系啊，国家大事尤其如此。但今天我要讲的是，你们这代人跟我们这代人最大的不同啊，其实我们都能体会，就是出国的时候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十几年前出国啊，像你们一样出国的时候，我一下机场我就懵了，那机场太大了，转圈儿，慕尼黑机场，然后那个好先进啊！我父亲是改革以后第一代留学德国的人，老跟我讲德国那简直就是太先进的地方了，去那里我整个心都是颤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就走到街上，告诉自己不能有损国格啊，就咱们得镇定啊，咱们得镇定。但你们这代年轻人出国跟我们真不一样了，你们就这样的。这也就这样哈，也不咋地哈，这不城乡结合部嘛。然后对吧，我一个学生去布鲁塞尔回来，我问他什么感觉，二线城市，二线城市，对吧？我说这布鲁塞尔，对对，就跟石家庄其实差不多。我这是不是到时候石家庄的人会恨我说二线城市啊？不是这个意思啊，先说好啊。所以你要知道为什么差别这么大吗？因为中国强了，中国富了，我们改变了国家，国家也在改变我们，这是同步发生的。所以十年前你听有人说中国不好，我们出国印度人说中国不好，不管呢，你也没去过印度，上来就跟他干呢，凭什么中国不好啊，对吧？你今天再去印度，你根本没有心情跟人争论了。我朋友去印度孟买，孟买以前是东方最好的城市，当地的朋友就跟他讲，哎，我孟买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，啊，就是还不错啊，还不错，是座城市啊，是座城市。然后那个印度朋友就很忧虑，就说你知道吗，我们孟买面临很多很严重的问题没有解决，一直没有解决，我们再这样下去我们就被你们上海赶超了。这个时候你还是得保持镇定，跟我那十年前一样面无表情，但其实心里一个表情包就出来了，就这样是吧。为什么会有这么巨大的变化？你会发现十年前你特别爱跟人争吵，十年后你觉得哎呀，你弱智的好有性格，对吧？对，我根本不跟你争吵。为什么？自信了。国家强大以后，其实你不会那么扭曲了。那种一点就炸，是典型的弱者心态啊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知道，有一些人没转过弯来的，这些同志在网上给我们造成了很大的压力啊，这些年轻人啊，他们都在讲的是什么？
所以你们太软了，你们这些搞国际问题研究的，老是谈呐、啊、共赢啊、妥协呀、啊、国际法呀、国际事务啊，啰嗦干什么？干他呀，对不对？揍他呀，对吧？犯我强汉者，虽远必诛。你跟他讲这个也要讲国际法的，讲什么国际法呀？真理只在大炮的射程之内。哎呀，你。可是你要知道，这一批人给我们的压力特别大，我们国家很多的政策其实是被这批人裹挟了。我们现在每做一个政策，面临空前严峻的互联网的舆论压力。你们知道，我先讲两个故事啊，现在不讲故事都不行了。第一个故事，肯尼亚，你们都接过电信诈骗吧，对吧？我经常接到啊，一个电信诈骗，小楚啊，明天到我办公室来一下呀、啊。我说我领导口音都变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一般跟他讲，等着啊，明天我一定来，咱们约九点啊，约九点。还有更可笑的电话，我系东北黑社会啊，我系东北黑社会啊。我说哥们，你在哪培训的？你在哪培训的？你要装东北黑社会，你得跟我学呀、啊，对不对？你这个不正宗，但是有很多人受骗。这里面有很大的一个团伙是台湾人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不好抓，就这伙人跑到肯尼亚来骗电信诈骗，骗了我们很多老百姓。我们怎么办？那网上一片叫骂呀，派人抓呀，怎么办？肯尼亚绝对在大炮的射程之外，抓不到啊！那无人机、定点清除、特种部队空降，直接把这个骗子抓了，别人也不至于到这份上。那咋办呢？靠外交啊！我的朋友啊，一个外交官呢。化妆成一个出租车司机啊，把抹黑啊等啊跟了一个多月，终于发现这伙人你要走法律程序搞不定。为什么？他当地有律师，法官跟他很熟，整个这个国家的法律很复杂，他不认你的证据怎么办呢？我们发现一个问题，哎，这伙人入境的时候啊，他没有如实交代，就他入境是有问题的。那我们找肯尼亚政府讲了，这入境有问题你得遣返呐、啊。那肯尼亚说，那行，那就遣返吧。那台湾同胞那遣返回哪儿呢？对不对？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所以不要去台北，我们回北京吧。就那会儿刚开始上飞机都是很嚣张啊，说怎么样啊，您把我送回台北，我晚上就回家了，您能把我怎么样啊？一下飞机一看 T3 航站楼。第二个故事，一带一路，65个国家，亚非拉呀，很多都是战乱之地，你没有一兵一卒，你没有军事基地，你没有特种部队作战，你怎么趟啊？那美国人跟我开会，直接跟我讲，你们不行的，我们出动多少人呐、啊？我们在这里把这里都打成蜂窝了，我们也摆不平这里啊。那阿富汗呐、啊、巴基斯坦呐、啊，这些国家错综复杂呀，政府军、地方武装、部落武装，他们是仇人呐、啊。我看你们怎么把这三个人给统筹起来，你们怎么统筹？你们一定完蛋，这是泥潭。2015年再见面，哥们儿服了。他跟我讲说，你们中国人太牛了。他到巴基斯坦一看，前面走个中国人，后面跟着6个武装人员，全是巴基斯坦人。他就问他说，你们这6个人怎么回事啊？2个政府军，2个地方政府军，2个部落武装，说你们这3伙人不是仇人吗？你们怎么一起保护中国人呢？这3伙人说这么，第一，中国人来这修桥修医院发展经济，我们都受益，他是我们共同的朋友，虽然那2伙人都不是玩意儿，但是中国人还可以啊。我们保护我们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各自保护我们各自的。那第二个原因啊，我跟你讲，你要知道，要是我今天不来，万一中国人出了事儿，这锅就我背了，对吧？谁不来发生了袭击算谁的。所以美国人回答很奇怪啊，美国人说你们这个没有一兵一卒，你们怎么摆平一带一路的？我说政府间合作呀，发动群众啊，全心全意为世界人民服务呀，对吧？他说你们这不对啊，这能行吗？我跟他讲，这个世界是个冰块，中国人跟美国人解决这个冰块的方式不一样。美国人干嘛？大板牙咬，你知道吗？牙齿硬，冰块碎，冰块硬，牙齿碎，对不对？基本就是零和博弈。中国人干嘛？拿舌头舔，知道吗？慢慢给你舔化了，最后轻轻松松把你摆平。舌头跟牙齿的故事是只属于我们民族的智慧啊，老子讲过呀，牙齿硬还是舌头硬啊？当然牙齿硬了，可是你牙齿掉光的时候，舌头还在啊。大家想过没有？所以你在今天呢，很多人老想，我们都世界第二了，对不对？我们那么客气干嘛？对吧？我们现在脑袋上写了4个字，必有一战呢、啊。
中美必有一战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中日必有一战，对不对？干嘛呀？干嘛呀？他们不了解中国跟世界的关系，跟西方国家和世界的关系有根本的不同。我们的国家跟世界从来没有分开过，所以中国人叫什么？叫天下。大家明白天下是什么含义？天下指的是你只要接受我的价值观念，你只要接受仁义，你只要接受我们可以有共同的爱，我们可以天下大同的。我们不在意肤色，不在意文化，不在意宗教，我们只是在意最基本的人情伦理。做到这个，我们就是朋友。所以用天下精神来走一带一路，我们走得通。用美国人武装到牙齿挥舞着大棒的霸道来走一带一路，肯定走不通。这就是我们能行，美国人做不到的原因。好，所以你讲到今天呢，大家一定要明白，我们每个人都很爱国，在这个国家上升的时候，自豪感是情不自禁的，真的是情不自禁的。但是请你一定要知道，权衡国家的道路啊，是靠头脑，不是靠情绪啊。我们大家想一想，什么才是真正的中国人？胸怀天下，心存仁义呀。我们今天强大了呀，一个知道在强大的时候自治，一个知道在强大的时候克制忍耐的民族，才是真正值得尊重民族。什么才叫真正的强者？就是我看着你默默地说一声呵呵。你们明白吗？我们要做自信的中国人，要做文明的中国人，因为只有自信和文明，我们才是真正的中国人。谢谢大家。